完了。刚才我能做得更好的。刚说完，我忘战场分割。国王大道 A 点那个门能去完全封住吗？好像得露条缝了。可以封。站起来吧！你会吗？特别惨。上哪个号？完了，哎呀！大家都指望着我。运载目标已达到检查。非常。加把劲儿。
来这么多人。拉倒吧。要给我发发的图。我知道你去找。失败，要更强。都来了啊！那就上线吧，各位。5天前买的香蕉，当时沃洛斯香蕉全是新的，我就买了一把，我说拿回来放几天，我到时候还是新的。大冷的，吓他！妈，臭傻逼！我操！傻！角落里缩着，他妈被撞。战斗继续。今天又是毛很毛妹的一天。这个版本毛妹有一把屌，还有那阿三。然后我在练小毛妹是真的屌，好吧？毛妹真的开人，特别粗，特别粗，超级粗。但这边都是多美啊！老日本那奥利莎加那个死个妈是真死妈吗？知道吗？毛妹能量好蹭，但打不到伤害的。能高能，但是打招来了。我改啥了？激光判定啊！干嘛？跟毛妹一样吗？就改的粗了是吧？伤害不一定多高，但是粗了，粗了就好瞄了。对于新手就好瞄。继续。据说好像零能量的时候的粗度跟以前50能量左右一样，就变得超粗。那以前虹吸变也挺快的。什么？虹吸？是啊是啊。等会儿你声音有点小，给你调大了。结束。游戏声音有点大。好了好了。得分。0-2，正在互换攻防位置，准备进攻，选择你的英雄。好了，伤害好高，渣渣。他们说如果对面起双盾 Sigma 加奥丽莎可以起阿三，那破盾效就是效率极高。是阿三无限不用换子弹的。屁，换子弹要换的呀。左键不，左键哎，我记得左键不用换子弹。换子弹他就70个，只是慢慢减少。这里我试一下。但是你得滋很久才能累的真正敌人。对的，我记得就是基本上、哦、对他子弹就是减的特别慢，主要是。但他能量高了之后，高了之后就很快了。不是，他减的速度是一样的吧？差不多12秒才换子弹。就是他，像毛妹的话，自左键自一会儿就换。他的话。不过这传送门改的有点。5-4-3，就你基本上你进攻防守危险，做了人家不打你，穿什么？感觉好多了。哎，可以摧毁，这自己可以摧毁。对自己能可以摧毁啊，我记得。他说按 F 按两下 E 就摧毁。按传送门需要治疗。
咋觉得阿三比宝妹他妈的杀人快、啊？他高能简单呀，就是他很快就。不用蹭能量。对的，不用蹭能量，好快啊，感觉这伤害。直接滋了一下自己的事儿，大神太结束了吗？拉上上，我马上了。找出他们防御中的弱点，占领目标点。我火力全开。女神范儿，麒麟女神。七六号比较好看。七六号现在不用。剃光头最好省事儿。你这算还要过来呢？真来啊！你来了，然后我今天那单子能不能填完？他妈好多页，不想填。双杀，可来。这儿有敌人啊！跟布朗能过上日子吗？是啊，他10月份死的，他想我怎么回来？他9月份来你这儿，我来。哦。我需要治疗，这可以治疗。我想问，我想问的。典型的剑，跟你剑。确保印在目标前。我需要三号才能让方向盘偏左。放弃。我需要治疗。放下以后，我需要传药。我们点了个外卖。停止障碍。立即发出药。子时已到。然后我还对比了两个外卖，发现哪个便宜，不知道为啥。你是不一样。就他有配料嘛，然后我。他那有一个，他还每一份配料都要加钱，另外一个就是。
快打完，都是士兵了。一分钟，你们可以上。哦不，这回让你好些。午时已到。屈服于我的意志。上到这扇楼，请上一面。上线，上线。那我十二点外卖容易到。我操！战败。完了。好了好了，打完了。杜哥上哪个号？他上的是 Diandra。 我怎么加你们？哦，我也能加。对，杜哥呢？杜哥挂机呢吧？那狗呢？来来来，我在吃东西呢。上哪个号？